好香，大自然的味道好香啊，主人。真的是，哎呀，好喜欢雨后这个青草的味道啊，香香的，让人闻了心里特别舒服。找个好位置嘘嘘吧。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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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，噜啦啦噜啦，舒服。下了那么多天雨，今天终于放晴了，而且这里的风好大，吹得特别舒服。好几天没有来阿姨的菜地了，我得好好看一看，以后它们有没有生长得特别旺盛。等等，主人去前面，我经常浇那里那个小番薯那里，对，看一下，这些番薯怎么还没长啊？要不要我再给它们施施肥嘞？下来别踩了的，待会把那番薯踩死了。人家好温柔，这里怎么一盆雨水？里面长了很多小虫虫啊。我才不会踩死它呢！我是来找个好位置，我想给它浇肥。再说了，人家房东阿姨都没有说什么，就这了。我选了个好位置。哎呀，你不要老是说我嘛，真的是3个厕所而已啫！不要以为我不知道，番薯是长在里面那个头那个叫番薯，上面的叶子是不能吃的，除非是喂猪。再说了，这里的番薯叶都长了那么多虫虫，你看。怎么吃嘛？你看好多虫虫哦！看着这一片番薯地，耳朵好像还有点自豪的样子。那是，多多少少也有点小功劳在里面嘛。虽然这叫相互方便，这不你好我好大家好嘛。就像主人你看到那一部共好电影一样，共好。赶紧走了，主人，你待会上班要迟到了吧？待会又要怪我了，快点走了。